来点小料。哎呀，绝美。挺好的，又不多，挺香。给它老盖。哎呀，哏揪啊！还就完了。喂，这把就不会。哎呀，哎呀，太贵了！刚进来，老盖了，帮忙，小牛3包。哎呀，这小味好。
哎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干一下，不干战事。哎呀，这味儿。是整的。好吃。哎呀，边儿这排骨跟前那个哎，七头八脑啊。好。
哎呀！再看图。舌头这两块，王八鸵鸟的肾，别个头的。这头鸟可能得肾结石，这么硬，反正挺好吃，反正。然后这3天打鱼2天3网的，完了吧，开刀吧，大鸡腿。这种。听听。
这个是我自己搁空气炸锅炸的，不是买的。上头吧。哎呀！老乡，白加黑，那个解馋又清肺，废话不能说，开怼，来点小料。哎呀，多姿多彩。哎呀，这点凉味儿。哎呀，可酸了。哎呀，酸了慌，老铁老盖，甭弄汗了，那黄辣椒、红辣椒、小葱啥的方便面，炒出都冒汗了，老辣，好吃，哎呀。
那就蘸完这个更大。来吧！哎呀，知道了啊，对了，哎呀，看看优质怎么样啊？方方面面的，哎呀，哦，哎呀，香啊，这蒜瓣油，很晕呐。好的。哎呀，
给小狗了，没啥玩意儿。哎呀，挺香的，小手艺。